即便我们是把速度提到100左右，它也能做到65上下。这个水平的话，放在以前那就是 BBA 级的隔音水准。你有病！Hello， 大家好。上期节目呢，我们带大家详细品鉴了一下东风风神 L8 的整个静态品质，对于它的什么空间啊，包括配置啦，尤其是一些非常越级的冰箱彩电、大沙发等等，都有非常好的评价。那么这期节目呢，我们也话不多说了，直接把它开起来，给大家详细聊一聊这台超过45%热效率的 1.5T 马赫混动系统究竟表现怎么样？同时呢，东风一如既往比较优秀的底盘素质呢，是否会沿袭到这台车上呢？那么我们直接开起来聊吧。好，咱们现在正式开始上手体验了。照例呢，我把参数给大家打在下方啊。需要注意到它的扭矩呢，综合扭矩非常大，对吧？615牛米，这就意味着理论上它的推背感应该很强。那我们在低速状态下来一脚试一下。大家从我的反应就可以看出来，它其实没有那种特别强的推背感。所以呢，我们要知道 ECVT 这种结构的这种混动的话，它其实并不会给我们带来那种特别有激情、铿锵有力的驾驶。相反，我觉得它的平顺度做得非常不错。像我们这种低速工况突然要急加速的时候，它的响应会很快，但是动力来的不会很陡。所以说呢，你坐在车上呢是不容易出现那种晕车的情况的。原本我以为这种纯家用取向的车呢，它在底盘调教上会是一个偏软的状态，但事实证明并非如此。我们在加速和减速的情况下，它不会有那种明显的抬头或者点头。这种特性呢，也可以最大程度的降低我们车内成员晕车的一个感受。所以说呢，整套动力，包括它这种纵向底盘的俯仰控制，我觉得做的都是很不错的。当然，既然聊到底盘啊，我们就必须把它开到山路上，给大家拉一拉它的极限了。那么首先，我们熟悉东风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东风一直以来它的底盘呢调教都是有一手的。那我们在山路上这种优势呢，就可以体现得更明显。像我们现在，哇，一个60左右的速度在山路上 P 弯，你会发现它的整个车身侧倾真的控制得很好。而且呢，如果我们做这种比较激烈的变道操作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整个首先侧倾控制得很不错，非常小。那么当侧倾之后，我们来到指定的车道上，那么它的车身会迅速摆正，没有一丝多余的震动，这就是我们传说中的那种高级感。很难想象在这个级别、这个价位的车上能够体会到这样的底盘。那么如果跟同级别的一些竞品车型相比，像大家如果开过宋 PLUS DM-i 啊，就会发现这两台车的底盘差距还是挺明显的。除此以外呢，它的整个动力，当我们调到运动模式之后啊，在山路上也是非常的跟脚，而且呢随踩随有，并且不会有那种大马力电机给我们带来的那种非常推头的感觉。所以说我觉得整台车的动态调教真的是有点出乎意料。刚聊完了操控，再给大家聊聊它的转向手感啊。其实我们知道家用车的话，它是不能做到那种非常精准的程度的，因为如果做到了的话，我们的方向盘虚位就必须控制得很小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开车的话精神就会比较紧绷，因为你方向盘动一点点，车身就会随动。但好在这台车呢并不是这样的设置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接下来我会小幅度的转动方向，大概是5度左右来回，我们的车头是不会有任何左右的晃动的。这就意味着呢，我们在高速巡航的时候，手稍微动一动的话，是不会影响车辆的轨迹的。这是一个舒适度的取向，那么我觉得也非常符合它的性格。但是当我们需要它精准转向的时候，只要超过它的这个虚位角度，这个车头也可以做到指哪儿打哪儿。所以这样的标定的话，我觉得确实工程师是下了功夫的，因为它的底盘和它的整个转向的手感性格非常的接近，就是你需要它运动的时候，它能够动得起来，它能够给你提供足够的支撑力，但是日常行驶的大部分工况，它会把路感给我们隔绝掉一些，然后把震动呢也给我们减到最小，给我们提供一个非常得体的舒适体。最后再给大家聊聊这台车的 NVH 啊，其实我们主观体感上觉得它做得很棒，因为呢，毕竟它用到了前排双层夹胶玻璃，包括它的轮胎也是用的是米其林的凌越，所以呢，它的整个风噪、包括底噪、胎噪这些呢，在源头上是控制的比较好的。当然，我们口说无凭啊，正好呢，这次我们带了一个分贝仪，我们用实测数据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其实可以看到，我们在常用的时速区间，比方说60到80这个城市区间，它是61点几到63点几这个区间，我觉得做的相当不错。并且我觉得它的整个噪音的随速增益啊，其实也不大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，即便我们是把速度提到100左右，它也能做到65上下。这个水平的话，放在以前那就是 BBA 级的隔音水准。所以我们以家用车的标准来衡量的话，你会发现，不管是在机械层面的舒适度，还是在我们视听，尤其是听觉层面的舒适度，它都是做的相当全面的。至少以它的定位和定价区间来看，我觉得确实做到了一定的越级水准。
好了，今天我们非常愉快的青岛自驾之旅呢即将结束。节目的最后呢，也给大家总结一下这台车的整体表现吧。首先呢，它的机械素质我个人觉得调教非常成熟，它能够非常好的兼顾我们的驾驶和舒适需求。同时呢，它的整个动力总成平顺度非常好，而且呢，持续发力能力到低、中、高速3个速域区段呢都完全没有问题。但是令我印象最深刻的，毫无疑问还是它的整体 NVH 水平。那么要知道，在发动机介入的情况下还能保持这么安静的话，在同级别车里，尤其是跟比亚迪宋 Plus DM-i 这样的车型相比它的表现可以说是高了一个档次。所以整体看下来的话，我觉得它接下来的定价就会显得非常关键了。如果能有一个非常劲爆的价格坐实它半价理想 L8 的身份的话，那么我相信这台车的未来大有可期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汽车内容，欢迎点击上方搜索汽车销量排行榜，海量新车信息等着您。